Action.百病苍苍，谢谢。无语。味同嚼蜡，味入鸡肋，如此乏味。你为什么要反手拿话筒？因为剧本上是这么写的。不是的，不是的，不是的，我们一直强调的是开不开麦不重要，重要的是你拿话筒的动机。我举一个简单的例子，如果是不开麦，那你就对口型；如果是开麦，你就把话筒递给观众，对吧？以及我很享受这个舞台，但是我的技术不行，技术不够，这个时候你可以把话筒丢掉。你有一万种可以拿话筒的方式，怎么样怪到剧本上去呢？我这两天为了这个作品一直掉头发，一直掉头发，我去医院看。你现在说这些对我来说一点意义都没有。谁没有压力啊？我们是来评价歌手没有压力吗？那你们抱一下吧。不行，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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为什么不行啊？以前香港那些歌手让他们真唱，他们非要假唱，假唱假唱，最后真唱不了了。小偷，有小偷。他来唱歌，你要听他讲吗？他话筒都没有了，要听我讲。为什么要听你讲呢？因为你在伤害他。明明是在听他讲，哪一句伤害到他？因为你前面，你不要说前面，后面跟我说哪一句？因为你没有关照到他的感受。为什么要这么愤怒？因为你的观点伤害到他，你明不明白？不明白。我跟他有同样的感受。你的经历和他不可同日而语。妈的，最烦装的人。现在在再见会是怎样？如果你说我们有彼此，如果你开始相信这段爱情故事，如果你说我们如果的事，好了，可以了，已经 delay 了，谢谢。我们的偶像蔡国庆，哇，谢谢你的夸赞，声东大汗让我兴奋激动，声东大汗实在是棒啊，棒棒棒，我无话可说。冰姐，我们都是来自八零，不后悔的骄傲，八零一代，骄傲还有什么值得传承出来？八零，到底什么？什么是八零？豪门，豪门，我不嫁豪门。我为什么不嫁豪门？因为我要的是豪门里的那个人。这就是八零的思想，绝不嫁。Music List。时光飞逝，转眼间就来到了我们的2005年。大家好，我依旧是你们的锤锤锤娜丽莎。又到了我们今天的 Music List 音乐分享时间，接下来就带大家去听一听2005年的神仙音乐吧。黄色的天，这就是真的我。每一天对于我都非常新鲜，我调皮的味觉，暧昧让人受尽委屈。找不到相爱的证据，何时该前进，何时该放弃，连拥抱都没有勇气。昨天你忘了，放大了又
么今天的音乐就跟大家分享到这里，我们明年再见啦。 Music List。Hello， 大家好，我是锤锤锤娜丽莎，又到了我们今天的 Music List 音乐分享时间。今天要带大家一起回顾神仙打架的华语乐坛2004年。接下来的时间，让我们一起来听歌吧。爱谁的光，如此美妙，照亮我们勇气的未来，魔力被激光，传说的语言，原来就是恋人的眼眸。飞飞情话多说一点，想我就多看一眼，掉心多一点点，让我能真的看见。我怀疑少说一点，想陪你不止一天，多一点让我心甘情愿爱你。我们的爱过了就不再回来，直到现在我不是花昂柔，我不会污污垢，我只要金哥哥完美的爱情。我不是花昂柔，我整天做噩梦，在夜里唱情歌，失恋也英雄。如果那天你不知道我喝了多少杯，你就不会明白你究竟有多美，我也不会相信第一次看见你就爱你爱的那么干脆。好的时光总是短暂的，今天的音乐就先跟大家分享到这里，记得假如欧美 Diva 来参加选秀。Everybody look to the left, Everybody look to the right, Can you feel it? We pay you with love tonight. It's not about the money. 这是在干什么啊、哦？我觉得今天的这些 element 有一点 complicated， 再加上播音的眼影，然后衣服有点 jacket， 我觉得我是可以 off duty 的。我觉得你可以 better。我真的很辛苦，早上辛苦辛苦。我每天早上从香港飞到北京，北京飞到香港，香港飞到上海，上海飞到新加坡。你不要说了，怎么了？我就是喜欢他，怎么了 ？Fuck。China. 你不要装了，妹妹。我觉得你很像一个 model， 而不是一个 singer。你 on stage 时候的 confidence 很 attract me， but you all 状态不像一个 singer， so I'm sorry， 我不能给你 pass。我就是喜欢他，怎么了？那你不要弄鬼了，我吗？From America， New York， 牛姐是吧？I can get them both. I make money more, and I'm quick. Cut a nigga off, say don't get comfortable. Look, can I get that?